这么冷的天还要出来抛尸，真晦气。就是，哎，快走！一直认错了仇视，抱走了。这一天我等了好久。草席一果，扔去乱葬岗。因我为什么？当然是为了你的嫁妆，难不成是为了娶你这母老虎啊？你娘抢了我最爱的男人，你还想抢我儿子？是你害了我娘，是又怎么样？哼！抬头，长姐，长姐，你在哪儿啊？孩儿，你在哪儿？娘，长姐在这儿。长姐，桃儿，长姐，桃儿，母亲来晚了，桃儿。我以为他们是害死我爹娘的仇人，对他们极尽打压报复。长姐别怕，我们带你回家。2年前我冷眼旁观，看明郎被人拼头，也怔怔地看君兰被人按在炉子上，两目混入。谁曾想，最后为我输了，却是我最恨的人。我要死了！你们陪我回去做什么？当然是回家。你们不恨我吗？长姐，我们是一家人啊。一家人，我可真仇害死我爹娘的是父亲和亲族。城外的真流区是我买下的别院，无人知晓，那里藏有3万两银票和铺子地契，你们好好经营，将来一定要把一切都夺回，记住了。他们这么软弱，怕是连自保都罢了。你们带着这些好好生活。长姐，我重生。我重生。娘，长姐高烧不退2天了，怎么办啊？万嬷嬷不让我们靠近主屋，如今也只能偷偷进来瞧瞧，哪有什么办法？娘，长姐看起来好难受啊。重生到2年前，前世我足足病了1个月，如今看来，这病恐怕不单纯。七娘，大姑娘，你醒了，你去找柴房虎儿，让他叫大夫来。好，我这就去。还好他还未毁容，他也未瘸腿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长姐，你一定要好起来。长姐，你要快快好起来。我待你们不好，你们还来关心我。长姐待我们很好啊，您是一家之主，平日里自然要有威严。对，那些客台，他们竟以为是威严。爹临死前说过，让我们永远都听长姐的话，无论长姐做什么，我们都要支持。父亲去世时，我还在外扎帐，归来一天人有客。从此，我便更恨戚氏母子，认定是他害死了父亲。父亲，当真这么说？阿爹让我多吃饭，快快长大，以后要保护长姐。爹还说了什么？爹还说，以后长房的重任都压在长姐身上了，长姐会很辛苦。族人骗我说，父亲一心只想着戚氏的儿子，就连我的嫁妆也要收回。长姐，大胆！你们怎么进来的？贱蹄子！看我打死你！不许欺负阿姐！大姑娘，你怎么醒了？我知道了，是这2个小贱人把你吵醒的，我这就把他们赶走。走，跪下，掌嘴！
跪下！张嘴！没听见大姑娘吩咐吗？快点儿！这就是他说的有威严。而且，大姑娘，你怎么打我呀？我五妹妹姓石，乃是长房季氏所出嫡女，不是谁都能作践的。跪下，张嘴20！大姑娘，自你襁褓之时，老奴便贴身伺候您。老奴所做的一切，只为姑娘着想啊！别让我再说第二遍。大姑娘，你是这2个小贱人在你面前说我的坏话了。大姑娘，他们这是在离间咱们主仆呀！大姑娘，还发着烧，没发挥好，你还要让我再说第2遍吗？是大姑娘让我去请的大夫，再敢阻拦，休怪我动粗！你个下等的烧火丫头，还敢冲我喊叫！来人，把她给我绑了！是，扔出角门！我看谁敢！我乃听大姑娘命令行事，让开！还愣着干什么？把她给绑了呀！住手！娘！大姑娘，你还发着烧呢，怎么出来了？我不来，看着你挨打吗？大姑娘，你醒了，可是她好了。火儿，张嘴。是。大姑娘，从今日起，火儿身为我的贴身侍女。这里太吵了，我要去你院子里住一晚。我那院子有些冷，我怕你身体受不住啊。2世以来，第一次踏入这院子，竟简陋至此。没有炭火，褥子硬朗，连被子也如此单薄。你们平日就住在这里，我虽不喜他们，何曾让人这般作践？习惯就好了。大姑娘，让老朽给您好好脉吧。姑娘，这热症已经缠斗了数日了，你怎么不早一点吃药呢？花儿，你去将今日的药渣取来。是。大夫，这是我今日用的药，您看一看。姑娘，这药虽不伤身，但是跟您的病症毫不相干。这是哪位庸医开的方子？简直是胡闹！我都是族里供养的侍医开的方子，怎么会不对症？夫人，您说的是？能差使得动侍医，果然是耳聋。前世我竟被这所谓的血脉亲戚蒙蔽致死，看来确实是庸医误人。劳烦大夫再为我开一方。姑娘，这是治热症的方子，姑娘先吃3日看看，3日以后我再看您恢复的情况，再给您调。多谢大夫。那老朽告退了。连我的药都敢动手脚，幻嬷嬷与春香定然早已被收买。花儿，你亲自去趟诊流局，将金嬷嬷请过来。是，大姑娘。长姐，你脸好红，气也喘得出。我还死不了。我且问你们这些年都学了些什么？我学了些规矩。你呢？你们没上过族中学堂，我可没阻止他们上学。没有。为何？我和阿姐去族学，总是被人欺负，夫子也常骂我们蠢笨，不配做他们的学生。老二，不学就不学，没事啊。不学，
读书方能明理识人，不识字，将来就只能做个睁眼瞎。哦，你们为何不来告诉我？我们不敢说。不敢说？自己的事情不敢据理力争，这就是自作自受，自讨苦吃。我们知道错了，你别生气了啊。是啊，长姐，别气坏身子。七娘，你如此软弱，我父亲当年怎么会看上你？不是老爷看上了我，是主母看上了我。母亲？主母自生了大小姐之后，身子一直不好。大夫说主母不能再孕，主母便找了媒婆来我家下了礼，足足有1000两银子呢。我这辈子都没见过那么多银子，这种事他没必要骗。主母说我性子弱，回到石家容易被欺负，让我先住在外面，等我生了男孩之后，由他亲自抚养成才，做大姑娘的助力。可是主母的身子一直很差，然后就这么去了。为何这些我都不知道？是大姑娘那会儿还小，若我前世知道这些，定不会落得那么凄惨的下场。大姑娘，二夫人来了。来得可真快，看来我这房里有不少二房眼线。七娘，我现在不方便出去，倘若让你去拦他，你可拦得住？我用这个一定能拦得住。这般力气，一看就是穷途末路之举，只会让人看轻了去。二夫人，你们不请自来，到我们长房夫人院子里干什么？太好了，是金嬷嬷来了。不管外面发生什么，你们3个都不准出去，记住了吗？好。张姐，大姑娘，张姐，火儿，大姑娘，你醒了，终于退热了。昨日的事情怎么解决的？昨日的事怎么解决的？姑娘放心，有金嬷嬷在啊，二夫人没讨到便宜。金嬷嬷还把枕流居的护卫也悄悄带到了这里。对了，万嬷嬷和春晓还跪在外面呢。去把他们叫进来吧。是。大姑娘，老奴冤枉了，老奴服侍您整整17载了，尽心尽力，不该有丝毫差池，请姑娘你明察呀！大姑娘，奴婢自10岁入府，一直对姑娘忠心耿耿，绝对不会做对姑娘不利之事。正因如此，前世才信了你们的鬼话，被骗得那般凄惨。你们跟了我这么多年，我怎么会不相信你们？我之前是气着了。起来吧。谢谢大姑娘。老奴就知道，大姑娘您肯定不会冤枉好人的。你服侍了一晚上，下去歇歇吧。是，大姑娘。大姑娘，这天色尚早，你要不要再睡一会儿啊？出了一身汗，黏腻腻的，睡不着。啊，去，春晓，快给姑娘取热水来。是。大姑娘，老奴在想，这族中侍医的医术，在云州可是出了名的好，他开的药怎么会没用呢？她是母亲的陪嫁嬷嬷，究竟是从何时开始背叛的？是啊，我也纳闷了。一定是二房搞的鬼。他们可是一直不满意大姑娘把持着族中的产业呀。这就开始狗咬狗了。万嬷嬷，你之前不是一直说二叔二婶待我如亲女儿一般疼爱吗？他们怎么会害我呢？哎呀，大姑娘啊，老奴当时是眼瞎了。不过现在，老奴仔细这么一想，这事儿
劲儿啊！大姑娘，您想啊，若您的身子出了差池，这最得力的是谁？还不是二房的人吗？若您的身子出了差池，这最得力的是谁？还不是二房的人吗？说的也是，起来吧。谢大姑娘。大姑娘，老奴也就是这么一猜，你可一定要当心呐。你说我一个孤女，在这样的大家族中，我能依靠谁呢？大姑娘，老奴斗胆多一句嘴，你眼下最能依靠的，唯有傅家的崔姨母了。就是他，假作慈悲害我双亲，一杯毒酒送我上云。这崔姨母，她与先夫人情同骨肉，待大姑娘比亲生的还亲呢，常念叨着亲上加亲。这般情谊实在是姑娘眼下最稳妥的靠山呐。情同骨肉，分明是因痴恋我父亲而害死我母亲，又要来索我性命的恶鬼。姑娘，骑士过来探望了，正在楼下候着。骑士，他倒是会献殷勤。姑娘，这事真怪呀。世一的事，他是如何得知的？若是前世，我定会因这话怀疑骑士。你都能猜到，他猜到，又有什么奇怪的？姑娘所言极是。骑士哪有这么聪明？告诉骑士，我身体已经大好了，让他回去吧。是，大姑娘。天色还早，你们都下去，我想再躺会儿。是，大姑娘。原来爹做这一切都是为了我。只要长房姨妈还有男丁在，旁人就抢不走我的家业。好好的一盘棋，前世竟被我吓毁了。姑娘，万嬷嬷让春晓去了傅家找崔氏。果然。继续盯着。另外，长房有不少眼线，嬷嬷拿了他们的卖身契，该卖的都卖。是。姑娘是要出去走走吗？躺了好些日，再不出去走走，人都该憋坏了。小公子，那些世家子弟就是这么玩的，你也来试试。小智，好玩。好。石明郎啊！张姐，张姐，你身体好了？难怪前世他越长越阴柔，原因在这儿呢。见过大姑娘。你们好大的胆子！谁让你们如此教坏我长房嫡子的？来人，把这两人给我拖下去，各打30大板！救命啊，大姑娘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，大姑娘！大姑娘！张姐，他们陪了我2年，对我一直很好，你能不能别打他们了？是啊，大姑娘，是啊，看在小公子的面上，就饶了我们吧，饶了我们吧，饶了我们吧。大姑娘，这2个小厮的举止，像是从相姑馆出来的人。相姑馆？那是什么地方？怎么说？给我拖下去，狠狠的打！去查，我们长房不可能有这种不男不女的下人。是，大姑娘。大姑娘，走。你说他们陪了你2年？告诉张姐，这2个小厮
是谁给你的？是二叔家的明成哥哥送我的，他们教我跳舞，还教我如何取悦别人，说只要我学好了，大家都会喜欢我。长姐，你别打他们了，好不好？明朗，你记住，你是石家长房嫡子，你根本不需要取悦他人，只有别人揣度你的心意，区分你的喜好。真的吗？记住张姐的话，身为石家长房嫡子，你站在这里就是规矩，你开口便是道理，这便是云州第一大家族的实力。爹说过，一定要听长姐的话，明郎记住了。石君兰呢？怎么没见到她？阿姐去学规矩了。学规矩？跟谁？和二房的几位姐姐们。二房会这么好心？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哼，眼皮要活，声音要软，晨醒要比主母早起一更，夜寐要等家主熟睡后再更衣退走，这便是妾室的本分。石家长房嫡女竟被调教为妾室，简直是欺人太甚。金嬷嬷，切莫冲动，治家如抽丝剥茧，心急则乱。姑娘说的是，以您的手段，家之发现的早，定会妥善处置。没想到他们对长房如此算计。都记住，长姐，见过大姑娘。听说这长房嫡女手段了得。哎呀，大姑娘饶命啊！老奴只是听命行事。石君兰是入了族谱的嫡女，竟敢用这种阿杂手段作践她！来人，将二房嫡女叫来，让她也来听听这位管事嬷嬷的训诫。是大姑娘。等一下，还愣着干什么？都退下！走。姑娘，您这样公然羞辱二房嫡女，只怕会招来更多记恨和防备，反而不利呀。长姐，你别生气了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学了。你就没有一点心计吗？你母亲早就被抬为继室，虽不是原配，但也是正妻。你身为嫡女，怎么能没有一点骨气？也要说，身为女子，多一条出路总是好的。以前是我糊涂，明知道这些事情不对劲，却因为心存芥蒂，便不闻不问，不去追问。是我的漠视，使得族人轻慢你们，下人作践你们，都是我之过。从今日起，这些事情都不会发生了。长姐，以后长姐护着你们。记住，你和明朗是石家长房的嫡女嫡子，要拿出长房的气势和风度。我们都听长姐的。你们不去上学，是因为族学有人欺负你们，夫子还骂你们蠢笨。是，我倒是要看看是什么样的夫子能说出这种话。你们，让你跪下，让你静下心来。怎么，这么点规矩都不懂吗？把手伸出来！夫子，是他们！还敢顶嘴？伸出手来！
大姐姐，大姑娘，你怎么来了？夫子，你就是这么教书育人、主持公道的？大姑娘，我们现在正在上课，你特意来到这里捣乱，是有何用意啊？你这老头要做睁眼瞎，放纵他们欺负我家明郎，我这做大姐姐的，自然是要来替他讨回公道。你血口喷人！你枉读诗书，忘了做人乃立身之本。赶紧给我走，别留在这祸害学生。族老们3请4邀，我老朽方来任教，没想到今天被一个黄口小儿驱赶，简直是天大的笑话！大姑娘，这放心，我自有分寸。这族中钱财皆由我长房供应，他们却如此欺辱我长房嫡子嫡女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要一笔一笔跟他们清算。大姑娘人呢？她怎么还没来？再去催催。是。长辈要见她，还要3催4请，真是越来越目无尊长了。听说他这几天发了烧，昨晚我好心去看他，还被个贱奴拦在外面。他的排场可大了。要我说，大哥大嫂去了之后啊，那些家业就该交由咱们2房共同打理。如今啊，都在那丫头手里，瞧瞧，送得他连最基本的礼数都没有。家业之事，就不劳二婶挂念。侄女病体未愈，来晚了些，还望叔叔婶婶见谅。君堂，生意上的事儿，任由你折腾也就罢了，那方老先生可是我跟各位族老一起请来的，你看看，大闹书差，还要把他赶出府，你堂堂石家嫡女，竟在书斋撒泼，传出去让人笑话我们石家没规矩。原来我们石家还有规矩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们石家可是云州城的第1望族，传承了300年的世家，怎么就没规矩了？把人带上来。爹娘，石君堂，你这是做什么？二婶怎么不问问，他们是如何欺负君郎和明郎的？我弟弟妹妹天天无故遭受欺凌辱骂，这就是你们所说的规矩？那自诩名士的方老夫子当众辱骂我长房嫡子，说不配做他的学生，这样的人也配为人师表？二叔，这就是你找来的夫子？这不可能！不可能！火儿，这是他们3个的口供，白纸黑字画了押，连同伺候的下人的口供都在这。你居然对几个孩子用这招，你疯了！5月初2，石明泽、石明轩带人将明郎推入荷花池。5月初10，将明郎从假山上推下，摔伤了腿。6月初1，石君庭指使丫鬟将淡泥的草强行塞入君兰口中，这一桩桩一件件，可都记着呢。这不过是孩子们之间的玩闹。玩闹？好啊，那就让他们也享受一下这些玩闹。来人！你敢？我有什么不敢的？我今日敢让他们画押，就是要为我弟弟妹妹讨回个公道。今日，要么你们2房表个态，要么就按照他们对待君兰明郎的法子，一样一样的来一遍。石君堂，我们可是你的2叔2婶，你就这么跟长辈说话吗？侄女不敢，
若二叔觉得有些事情不能劳烦长辈，那就将他们交给我和好，让我们平辈用自己的方法来解决，如何？休想！我不可能把孩子交给你。君堂，你看，明郎和君兰都没有说什么。如果真的像你说的那样严重，他们肯定就过来哭了。哎，现在你把事情闹严重了，反而会影响兄弟姊妹之间的感情。他们不敢说，是因为我这个做长姐的失职，我从来没有关心过他们，以至于他们受了欺凌辱骂都不敢说。我会罚我自己。他怎么狠起来连自己都不放过？你到底要怎么样？将方夫子逐出师府，永不录用。石君庭、石明泽、石明轩三人关进祠堂，思过3日，每日仅许1餐粗食。思过之后，当面向君兰、明郎道歉。我不同意！他们这么小，还在长身体，怎么可能受得了3日，还每日只吃1顿饭？要是我不同意呢？那我就闹得人尽皆知，让族老出面，按照族规办事。石君堂，你真的要做到如此绝情吗？我绝情，分明是你们教子无方，纵容子女有错，可别乱按罪名。另外，我想问问二叔二婶，让长房嫡女去学妾训，是谁的主意？看来二叔二婶是觉得妾训堪为女子典范。好，那从今日起，石君庭也学起来吧。不行，那下作东西我们才不学。原来二婶知道啊，那为何要让我长房嫡女去学？你二婶，她当时也是一时糊涂啊。来人，在，将3姑娘、4公子、6公子带去祠堂思过，每日只可吃1顿粗饭，请三叔过来监督此事。是，小姐，请。娘，这下你满意了？受尽委屈的人，何来满意一说？不过是在受尽欺辱之后找一点公道罢了。侄女连日高热，又经此等龌龊事，身子实在是乏得很，先行告退。你真够狠心的，说罚就罚呀！不罚能怎么办？看着他，任由他把事情闹大，闹到人尽皆知，当时你我的脸上有光吗？对呀，那崔氏不是想让石君堂做他家儿媳妇吗？我这就和他碰个面，让他早点过来提亲。对，早点把他嫁出去，到时候族人绝对不可能任由他把长房的家业带去婆家，到时候看他还怎么嚣张。真是养了只白眼狼，竟为了齐氏的2个孩子跟我们闹生分。对了，那个世一不是被关进柴房了吗？他靠谱吗？放心，这石君堂毕竟才17、18岁，做生意在行，审问的事儿他差远了。娘，你们在看什么？娘，我们在等长姐。大姑娘去哪儿了？长姐为我们去讨公道了。娘，我们是不是做错了？是不是给长姐惹麻烦了？他们都好凶的，长姐会不会被欺负呀？我们应该跟着长姐的，他们要是欺负长姐，我跟他们拼命。讨什么公道？就是，哎呀，你们糊涂呀！忘了父亲的临终遗言吗？在大姑娘收回所有产业之前，让你们谨言慎行，凡事忍让3分。你们那不叫忍让啊！长姐，刀都架在脖子上还要退，这不是忍，是懦弱。大姑娘，他们没有欺负你吧？放心，我没事。主犯石君庭、石明泽、石明轩已经去祠堂罚过3日，3日之后，他们会亲自向君兰、明郎道歉。多谢大姑娘，都是我这个做母亲的无能。
既然知道无能，那就做好长房正室夫人，别再被欺负了去。我听大姑娘的，往后叫我唐二吧。明明替我收尸时叫的那么顺口。哎，唐二，以后我会给你们再请一个夫子，虽然说晚了几年，但只要你们肯学，就不算太晚。长姐，我想跟着你学。我也要跟着长姐学。为何要跟着我学？父亲说过，长姐自幼聪慧，3岁能诵诗书，6岁出掌铺面，10岁便将小铺子经营成12家连号，12岁时更盘活了族中年年亏空的铺子，堪比古之商圣。青银之才确实有，读书背书我可不行。父亲说长姐是族中最厉害的人了，我最崇拜长姐了。爹，这不是吹牛吗？人各有所长，你们跟着夫子识字学礼，跟着长姐学经营，可好？好。姑娘，那俩小厮的身份已经查明，是相姑馆的南陵，被二房长子赎了身，送给小公子做随从。施明成，你好歹毒的心思！可他们为什么要现在对付小公子？小公子也不过9岁，怕不是有什么大阴谋？前世我出嫁时，族人不同意我带庞大的家业去富家。这里的房契、地契、田产、铺子都是由我经营的，但族人不许我带走，我留下一半给你。你当真有？我要嫁给傅怀安了，相信你能打理好这些。他当时那么生气，难道是嫌我给的少了？接下来姑娘打算怎么办？手足情深，竟抵不过黄白之物的诱惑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亲兄弟明算账，往后各凭本事吧。去查一查我这个二弟。是。另外，姑娘院子里的下人都查遍了，存疑的都换了，除了万嬷嬷和春晓，这3天他们去了傅家找崔氏2次。既如此，等明日我也该搬回去了。大姑娘，您都已经有3日没让老奴近身服侍了，你可还是为了那侍医的事埋怨老奴？若早知道那侍医如此怠慢，老奴便是活上这条命，也要为您另寻良医呀！姑娘明鉴，姑娘的汤药饮食，奴婢从未假手他人，奴婢此生只有姑娘一个主子。都起来吧，已经查明是侍医无能，与你们无关。谢大姑娘，谢大姑娘。姑娘，昨个儿傅公子来看望，姬嬷嬷把他挡了回去，说是不能影响了您休息。那傅公子跟咱们大姑娘那自幼便是青梅竹马，一同长大，他自然对大姑娘您是格外上心了。我连日生病，形容憔悴，不好被傅家哥哥看到，但身体恢复了，自然是要相见。是。大姑娘，傅家姨母来了。唐儿，我的唐儿，听说你病了，快让姨母瞧瞧。姨母，为什么？当然是为了你的嫁妆，难不成是为了娶你这母老虎啊？你娘抢了我最爱的男人，你还想抢我儿子？唐儿，你怎么了？还有哪里不舒服？你可是长房嫡女，他们怎能如此疏忽？瞧瞧，都瘦了。姨母，你不是来看我的吗？怎么一来便去了二婶那儿啊？那我自然是要先去问清楚你的病情了。姨母可以来问我呀。前2日我刚跟二叔二婶吵了一架，
这是为何呀？他们背着我欺负弟弟妹妹，虽说是季氏，可好歹也是我长房的人，欺负他们，这不明摆着打我的脸吗？唐儿啊，你此番病重，姨母思来想去，那师姨绝非疏忽，怕是受了指使。那姨母以为是谁？你想想啊，若你这长房嫡女真出了事，这偌大的府上，谁最得利？前世我竟被如此拙劣的挑拨蒙骗。姨母是说齐氏？必是他使了银子。那师姨现在何处？一审便知。审问的如何？灰姑娘，师姨只说自己医术不精，没问出别的。齐氏所住的院落破败，前2日还是我拨银修葺，他何来银钱收买师姨啊？往日他对我言听计从，今日竟句句驳斥。唐二如今倒是很维护那齐氏，可你不要忘了你爹娘的血仇。姨母放心，此仇唐儿刻骨铭心。来日我定会让那真凶血债血偿。好了，不提这个了。过2日啊，沈府要办一场含香宴，你正好去散散心。你淮安哥哥听闻你病了，不知道有多担心。含香宴，前世君兰的脸正是在此宴上被毁。好，都听姨母的。唐儿，在这个府上，唯有姨母真心为你，有任何事一定要跟姨母讲啊。姨母待我甚似亲母，唐儿都明白。那你好好歇着，姨母过2天再来看你。万嬷嬷，你替我去送送姨母。是。傅夫人，傅夫人，我家夫人让我给您提个醒，那件事儿需抓紧。石家小姐也并非你傅家公子一个身份。哼，回去告诉你家二夫人，淮安与唐儿的情分，旁人拆不散，让她稍安勿躁。什么东西？二房，这是紧盯着大房的产业呢。等师君堂嫁入我傅家，那些产业都是我傅家的，让他们白忙会场。那齐氏是个祸害，你给我盯紧点。是。对了，那二房说的那个金嬷嬷，不是早就打发了吗？怎么突然回来了？你也盯着些。是，奴婢明白。大姑娘，万嬷嬷送傅夫人离开时，去查查万嬷嬷入府前的底细。我怀疑她是傅崔氏早年间就安插在母亲身边的钉子。是。姐姐弟弟，对不起，我们错了。既知错，以后要以兄弟姐妹和睦为主。长姐，长姐，长姐，刚才石君庭、石明泽、石明轩3人向我和弟弟道歉了。好，那你是怎么回答他们的？我说既知错，往后都要以兄弟姐妹和睦为主。有金嬷嬷教导，果然是有长进。姑娘心里果然还是疼夫人、五小姐和小公子。夫人早该来寻您做主了。姑娘，奴婢是不是说错话了？姑娘，奴婢是不是说错话了？你没有说错，往后若是再有此种事发生，你一定要及时告诉我。还有，当别人在第一次欺负你的时候，你就要学会反击。一味的忍让只会养出祸患，明白吗？长姐，我一定会保护好我自己和弟弟的。还好有大姑娘，都怪我平常性子软弱。还有你，其实，我听着呢。她这性子哪是朝夕能改的罢了。对了，我听说大姑娘过2日要去沈府赴宴，我在想，君兰
也快到说亲的年纪，没出过门，大姑娘你能不能？果然来了，前世其实壮着胆子求我带君兰去赴宴，君兰却在宴会上被毁了容。大姑娘，求你了，我没什么本事，只希望这2个孩子呢。你把君兰的衣裳尺寸报给金嬷嬷，我给她准备2套新衣，过几日我自会带着他们去赴宴。好。听说沈家这次含香宴可邀请了不少名门贵女，说要为沈家嫡女相看未来夫婿呢。长姐，你也要相看吗？乔五姑娘说的，咱们大姑娘早就有心上人了，那不就是傅家的？长姐，你喜欢傅家哥哥吗？不喜欢。万嬷嬷不是已经说动大姑娘了吗？看来还得加把劲才行啊。石大姑娘，你可算来了，我们都等你好半天了。前段时间怎么没见你出来玩啊？就是啊，前些日子生了场病，刚好离所。贱妾生的，还装上嫡女了？呸！傅怀恩真正想许的差事，前世君兰被毁容时，他就在这。是。大姑娘，五姑娘和小少爷在池边喂鱼，你们先聊着，我过去看看。桃儿妹妹，大姑娘是淮安公子，公子请自重。哪儿来的丫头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傅淮安。不认识。桃儿妹妹，你怎么也不跟这个新来的婢女解释一下？抬走！娘，你也读得太早了，好歹读房文啊！哎呀，我的儿啊，你若跟他洞房，那柴小姐能放过你？他又不知道。傅家兄长，好巧。听说你生病了，我还去找过你呢。身体好些了吗？身体已无大碍，劳烦兄长关心。客气什么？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。住口！谁跟你是一家人？再敢出言不逊，休怪我动手！再敢出言不逊，休怪我动手！再敢这般顶撞，信不信今日我便把你发卖了？前世我真是瞎了眼，竟让傅家人如此自以为是。长姐，长得如此出挑，他只是见色起意，他看的竟然是名牌。傅家兄长，你此话何意？没什么，不过只是觉得郎弟精神了许多。莫非那2个相公滚的男灵与他有关？沈老夫人到。走吧，我带你们去拜见沈老夫人。夫人为人最是和善，我曾经在生意场上帮过她忙，她定会善待你们的。他为何如此反常？莫非他察觉到了什么？石大姑娘，您家五姑娘在后花园厢房内更衣，但未带备用的衣裳。厢房，君兰前世就是在那出事的。春晓，你立刻去车上取五姑娘的衣裙。是。烦请姑娘带路，要最快的小情。是，您请速过来。前世我没派丫鬟跟着她，等我得知为时已晚，这一世定来得及。你们敢动五姑娘，我们家大姑娘必不轻饶。哼，是吗？她不过是个填房使，你家大姑娘该感谢有人帮她教训贱种呢。我去救人。别急，我能护得了她一时，却护不了她一世。正好看看这几日金嬷嬷的教导，她学进去了几分。给我跪下！我长姐说了，我是石家长房嫡女，我凭什么跪你？切，就你还嫡女，把她打跪下！骂2句算了吧。你是没看见，刚才在沈老夫人面前，石君堂可维护她这个小妹了。是啊，要是让石君堂知道就惨了。
我们家铺子还指望着石家罩着呢，没出息！你们敢欺负我，小心我长姐饶不了你们！我怕他呀，他不过就是个倒贴的贱货，整日纠缠富家公子，不要脸皮！你住口！我长姐才没有！你跟你长姐一样下贱，不许骂我长姐！他都不认你，你还维护他？我就骂他，他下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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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石大神，你敢打我？给我抓住他！我的手，我的手！你方才处理得很好，没事。快扶柴姑娘，是陈月实在。诸位姐妹带我妹妹玩耍，妹妹兴致太高了些，幸而我妹妹无恙。柴姑娘虽不慎烫伤，不过将养几日，应该也无大碍。长姐，正是，不过是玩闹罢了。是柴妹妹自己不小心。外面还有精彩节目，一起去瞧瞧。好啊，好啊。你是想问方才我为何不趁势严惩他们？大姑娘行事肯定自有深意。若是逼得太紧，他们必然会抱团反咬，陷害于你。不如分而化之，我给他们台阶，他们为了自保，自然会咬实柴令的错处。此事变成了他们内部的糊涂症。那长姐此举不仅替我解了围，也是避免他们合起伙来对付我了。无人能护你一世，你身为嫡女，必须学会何时该进，何时该退。在长姐身边，我便什么都不怕。只是现在想起柴令那双手，总觉得她有些可怜。你还觉得她可怜？若不是火儿身手敏捷，此刻面目全非，痛不欲生的就是你。对害你之人心存怜悯，这无异于是自掘坟墓。我知道了。其实将他们养的也太软弱于身。长姐，那我以后定紧跟着你，你多教教我。好。哎呀，你看，石舞姑娘，一起来玩投壶啊！是啊，快来啊！你们玩得尽兴，我去熏熏明郎。他，你怎能纵容你妹妹下如此重手，将柴姑娘伤成那样？富家兄长这般动怒，倒是叫妹妹好奇了。你很在意柴姑娘？当然不是，产业还未到手，绝不能再次露馅。我看兄长是关心则乱，莫非兄长是既想与石家往来，又舍不得柴家的好处？桃儿，你误会，不对，你打我！你打我！我打的就是兄长这三心二意的负心之人。你既心疼他，便找他去，以后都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。哎呀，姑娘，你别伤心啊！桃儿，听我解释，不是你想那样。呼，大姑娘这一巴掌可真没手下留情啊！瞧着都不像有半分情意的样子。她素来沉稳，唯独这次事关傅怀恩，她才会失控。这恰说明她仍在乎。主子，你既已查明自己并非石家血脉，为何不告诉他？告诉他，然后眼睁睁的看着他把我当成外人，敬而远之。可是您要不说，大姑娘就永远把您当成堂弟，那您的那份心意岂不永无天日了？他现在满心满眼都是那个伪君子，此时坦白无异于是把我推开，不如等他自己亲眼看清傅怀恩的真面目。眼下这样也好，作为他的堂弟，可以名正言顺地护着他。大姑娘，二爷和二夫人
已在厅中等候多时了，脸色很不好。石君堂，你竟敢瞒着我们，在外私自购置装人，真把我们当死人吗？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挪用长房宫中的银子为自己置办私产，招了那么多婢女，你想干什么？侄女给二叔二婶请安。少在那假惺惺，说这留居是不是你买的？二婶既然已经查清，又何必多此一举？前2年我们还纳闷是谁不声不响买了那么大的枕流居，原来是你。你眼中还有没有长辈？为何不报备啊？那是我用自己的嫁妆银两买的私产，为何要报备啊？胡说！你的嫁妆清单我们一清二楚，一定是你擅自动用了长房的产业。即便是我动用了长房的银两，那又与二房何干？怎么无关？长房的很多铺子都是你二叔在帮忙打理，长房的产业能有今日，少不了我们二房的帮衬，理应有我们一份。二叔打理铺子，我父亲每月给了二叔月银，父亲去世以后，我特意将月银翻倍。怎的？听二婶这意思，那铺子的盈利也该分你们一成？不应该吗？二婶这理直气壮的模样，倒真是让君腾开了眼。放肆！哪有晚辈敢如此跟长辈说话的？长辈？整日里盘算着如何侵吞姑侄女家产的长辈，我长房家产乃是父母心血，与家族公产何关？又何时成了你二房的囊中之物？此乃族规。你父亲受家族庇佑，他左创之业自然与家族共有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请二叔取出族规，明明白白的指给侄女看，究竟是哪一条哪一款有此规定。族中惯例，个人盈利70%纳入公账。好啊，那就请全族长老共同见证，全族上下各房各支，所有资产皆按此例，拿出70%利润充公。二叔，你可愿带头？二叔，你可愿带头？你这孩子，你怎么亲疏不分呢？我们才是嫡亲的一家人。若真是闹得族老而去，你以为长房的产业你能守得住？守不守得住是侄女的本事，就不劳你费心了。孩儿，我们也是为你好。枕流居田产丰厚，你将盈利交给账房统一打理，省时省力，何乐而不为啊？我的嫁妆不劳旁人染指。石君堂，休要拾居而傲。二婶二叔，自我父母去世以后，我敬二位如至亲，二房一应开销皆由我来承担，10余间铺子交给二叔打理，几年下来，60%盈利进入二房私囊，我何曾有过半句怨言？做人留一线，若逼人太甚，休怪君腾不留情面。这铺子我能给，自然也能悉数收回。反了，这反了天了！赶紧把她嫁出去，等到她一出门，这账房的产业可都是咱们的。姑娘，用心佛手香缘饮，最是凝神静心。二房简直贪得无厌，姑娘何不直接挑明，这些家产皆由主母嫁妆所生，与祖产无干。法令有写，嫁妆私产分家不分，其利归主。哎呀，法令虽在，但女子的嫁妆被夫家代管蚕食的例子还少吗？那是后话。咱们老爷在世时，就将主母的每份家产都登记造册，记录得清清楚楚，以后都是姑娘的嫁妆。现在不说破，是因为二房虽贪，但他们却也像一道屏障一样，替我们挡住了其他虎视眈眈的旁支。若此刻撕破脸皮，单凭我们，还真不一定守得住。可奴婢听闻，二房正暗中筹划，想让你尽快嫁出府去。老爷夫人不在了，若他们以长辈的身份行事，怕是难以阻拦呐。端着我给的饭碗，却想砸我的锅。明日我就让他们知道，这个家究竟谁才是主人。姑娘已有对策。明日我们一起去拜访三叔公，他家的明辉堂兄自幼与我一块长大，
浅意深厚。姑娘的意思是，前世我将半数家业托付给石明城，这一世自然也能另寻他人。在二房眼中，长房的产业早就已经是他们的囊中之物。若此刻让他们觉得这些东西即将落入旁人之手，岂不是比割了他们的肉还疼？姑娘是借三房之事敲山震虎，让他们不敢轻举妄动。禀姑娘，二公子回来了，正在偏厅等候。我还没去寻他，他倒自己找上门来。糖糖，听闻你前阵子生病了，让我看看。气色尚好。石明成，即便我只早你1日出生，我也是你名正言顺的堂姐。日后见面需唤我堂姐。这总当姐姐的多累啊，当下妹妹跟哥哥还能撒撒娇。你别总端着你嫡女的架子。来，这次回来，我给你带了些小玩意儿，都是你喜欢的。虽说你是刚从外地回来，但家里发生的事，想必你已知晓了吧？这是发生什么了？让你终于肯面对这个问题了。什么？以前你总是装糊涂，一直表面维持着亲情。装？原来他早就知道，前世只有我一个人是傻子。1个月不见，糖糖长大了。那你呢？你是不是也觊觎着我的产业？银子谁不爱？但我会凭自己的能力去挣，不像我父母那般，只顾着盯着糖糖手里那点盈利。你有这个能力吗？怎么，在你眼里，我就是个纨绔子弟吗？当然不是。你若是个纨绔子弟，也不会在11岁就中了秀才。前世我更不会将一半的产业交给你。听闻是那骑士请了大夫，你的高热才退。石明成，从今日开始，我不允许任何人伤害齐仪、君王，还有明郎，包括你。我还听说，我给明郎那2个小厮，跟你打个半死，丢出个府。若是你当时在场，我连你一并打得丢出去。那2个男灵本就不是给石明郎准备的，你发现的也太晚了。石勇，公子有何吩咐？那2个小厮伤好的差不多了，让他们去做自己该做的事。是。君堂来了。三叔公，坐。费心了。我今日前来啊，是想请明辉堂兄帮我去趟南阳县对账。我这边忙，实在是抽不开身。这事儿不是一向由二房在做吗？不让旁人参与。以前确实是，不过想必我们长房的事儿，三叔公已经听说了。我二叔如此对我，我哪还敢相信他们呀？多谢堂妹信任，但我性格木讷，不善言辞，怕是做不好你交代的事儿。这孩子，多好的差事啊！这是我8岁时，堂兄亲手为我雕的，栩栩如生，纤毫毕现。堂兄做事仔细认真，从不爱夸夸其谈。这么久了，你还留着？堂兄有如此心性，我相信一定可以帮我对好账。我定尽力而为。多谢堂兄。不必多礼。二房那边很快就能收到消息，婢子已经能够想到他们气得跳脚的模样。爹娘的死因，我一定要查清。除了崔氏，二房究竟有没有参与？往后要多留个心眼，即便是自家人，也不可尽信。是，大姑娘，崔母来了。
二房还没来催呢，他倒先来了。留着万嬷嬷和春晓，本就是为了给他递消息。唐儿，姨母来看看你，真有雅致啊！听说你和淮安闹别扭了，昨个他还特地跑来赔不是，还被这些丫头们赶了出去。他跟那个柴姑娘之间真没什么，你可千万别往心里去啊！说起那柴姑娘，可真是解气。她本来想害我妹妹，结果自食恶果，伤了手。以后谁要是娶了她，可真是倒了霉了。平日里对着那样一双手，那可是我相中的儿媳妇儿。唐儿从前不是还担心你那个妹妹会抢你的嫁妆，怎么如今倒是关心起她来了？我的东西，谁也是不是呀，姨母？那是自然。对了，铺子也到了该对账的时候了，让你淮安哥帮你分担些，交给他，你尽管放心。就不劳姨母挂心了，我已经交给三叔公家的明辉堂兄替我去对账了。那不行，姨母为何动怒呀？我是担心你被人骗了。堂兄做事可靠，那就让你淮安哥一同去，也好帮你盯着些。这怕是不妥，三叔公会对我有意见的。那你就再安排一些分账的活儿，交给你淮安哥。姨母，实在是没有别的活计了。我和你淮安哥的为人，难道不比你二叔二婶可靠？可二叔二婶说，姨母毕竟不是我亲姨母。他们竟敢这么说！这么快就沉不住气了，我还以为你城府有多深。他们这是存心离间我们之间的感情呢。唐儿，这些年我一直把你视作我的亲闺女，你爹娘离世后，我一直对你视如己出，嘘寒问暖从未间断呢。所以我前世死得这么惨。唐儿，你可千万不能被他们挑拨。那二房惦记着你的家产，你赶紧的把你那些大铺子交给你淮安哥帮你分担些，这才好与二房抗衡，明白吗？族里是不会同意的。那是你的家产，当然是你说了算，你怎能如此软弱？我爹娘在世时常说，家和万事兴。唐儿，你到底还听不听姨母的话了？姨母，这二叔二婶也这么问我，唐儿实在是不知该如何抉择。你简直是糊涂啊！这做人嘛，难得。我走了，改日再来看你。唐儿送送姨母。不必。来坐。金堂啊，二叔二婶可是看着你长大的。自从你爹走了之后啊，这些家业也一直都是我们在帮忙打理，人手足够了，何必再让明辉牵扯进来呢？你把对账的权利分出去，他们还会惦记你的铺子，到时候你再想收回来，那可就难了。就像是想从二叔手里收回来一样难吗？哎，咱们才是一家人，那旁支的情分，那哪能相提并论啊？明日你就跟明辉说，之前说的都是玩笑话。我石君堂做事向来说一不二，不知二叔二婶又是何种为人呢？说吧，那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二叔是个明白人，若你不想让我把更多的权力分出去，那么从今天开始，我的婚事必须由我自己做主。即便是族中长老施压，你们
也必须坚定的站在我这边。就这，你不是要收回铺子啊？二叔经营的铺子并无亏损，便由二叔继续打理吧。那真是太好了。那你什么时候成亲啊？我方才说的话，二婶是一句也没听进去。哎呀，问都不能问了。请。重活一世，我不要再做妻子，我要做这持旗之人。糖糖终于要为自己而活。怎么了？外头的护卫查出，万嬷嬷和春晓进府之前曾被崔氏买下。果然如此。他们还查出，夫人当年生大姑娘时差点血崩，乃是人为。把这些人监视起来，这些我会一点一点的还给崔氏。还查出12公子与傅怀安一直有所接触，姑娘可听说过翰林风月？你是说品鉴古董、吟诗作画的文人雅癖？有些士大夫会把驯养小相公也列为风雅之事。那这和石明成有什么关系？那2个相姑馆的男伶扮作小厮，在明郎公子身边，就是在为京官驯养小相公。半个月后，京都会派人来收驯养好的男孩。什么？他们竟然敢这样糟践我长房一脉！前世我最恨他们的时候，也没想过如此侮辱人。石明成、傅怀安，我饶不了你！大姑娘放心，我们一定会护好小公子的。明郎身边有护卫跟着，他们不好近身。最高明的办法，就是让明郎自己走出去。金嬷嬷，你让外面的兄弟盯紧傅怀安和石明成，他们去了哪儿，和什么人接触，我都要知道。是，大姑娘。另外，前些日子被赶走的那2个小厮也盯紧了。是，大姑娘。换了先生之后，小公子的字有所进步，五姑娘学管家看账也很用功。大姑娘，快看，赶出去的小厮果然偷偷接近小公子。小公子，奴才实在舍不得你，可若让人看见了，奴才怕是没命了。奴才得走了。那下次有机会，你一定要再来看我。真想踢他一脚，给他掀掀脑。大姑娘，何不直接告诉小公子，那是个坏人？这个小厮陪了他2年，带他纵情玩乐，那是他最快活的记忆。若此刻戳破他，只会埋怨于我。只有让他看到对方的真实面目，小公子，他才会真正喜欢。前世并无翰林风月之事，倒是明朗后来莫名瘸了腿，莫非正与此人有关？傅崔氏来了几趟，想见二房，都被二房给拒了。他现在正着急上火呢。大姑娘，接下来咱们要做什么？等他狗急跳墙，露出破绽，那咱们可得当心些。谁知他会使用什么龌龊手段？等的就是他的手段。大姑娘，顾家请柬说是2日后要举办梅花宴，请各家带上家眷赏花品宴。前世正是在顾家的梅花宴上，明郎的腿被打断，但那应该发生在明年。京城来收小相公的日子，是不是就在这几天？正是。我与顾家没有生意来往，前世参加皆因傅怀安和崔氏一直不同。大姑娘，崔母来了。航儿，难道事情提前了？今年京城啊，新上市了一批胭脂水粉，姨母给你拿了一套，你也尝尝鲜。多谢姨母。哟，
这么多账目，你这小小年纪就要操持这一大家子，早该让你淮安哥来帮帮你。哎呦，你也收到顾家的请柬啦？我知道你向来不喜欢这等宴席，这是姨母想着，你既然看中那骑士所生的弟妹，也该带他们出去见见世面。前世他便是这么说，是不是？姨母说的是，我自会带着弟弟妹妹们前去赴宴的。倒是姨母和淮安哥也会来吗？当然了，只要淮安把这事办成，定能得个一官半职，收网上刀。张姐，我们可以在院子里面玩吗？好，那你有事要来找我。前世出事前，石明成身边的石勇去找我，走到半路便听到明郎的惨叫。既然他与傅淮安合谋，又为何故意引我前去？一边赏梅，一边喝热茶，还真是惬意啊。大姑娘，算着时间，那小厮定是去找小公子了，咱们赶紧过去看。不用，会有人来提醒我们的。谁呀？大姑娘，可算是找到您了。二公子病了，快去看看他吧。真是一字不差。二堂弟身体不适，得找大夫，找我也没用啊。可二公子说想见见你。他又不是小孩子了，见我有什么用？你带他回府找大夫瞧瞧。大姑娘，不好了，二公子昏倒了。大姑娘，你就随小的去看看二公子吧。这倒是没有这一招，那就看看吧。等等，穗儿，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这里怎么一个人都没有？小公子，你不是想去相国馆吗？穗儿这就带你去，以后你就是相国馆最出色的男伶。我不要做男伶。长姐说了，我是石家长房嫡子，该端方持重，不该学那些轻浮玩意儿。小公子，你不过就是个弃子，你长姐根本就没有把你当人看，她厌恶你。你胡说！张姐喜欢我。这2年，你可把这些轻浮的玩意儿都学了个遍了。她要是真在意你，早就把我们赶走。今天必须跟我走！我好不容易培养了一个嫡子做男伶，舍之起，更追起一辈子了。放开我！我不去！站住！这回你跑不掉了！救命！大姑娘，咱们快上吧。再等等，前世我以为他是得罪了贵族子弟才爱他，原来他是因不愿去相国馆才爱他。来人！他们不要不听话的男伶，给我打！说，打到听话为止。张姐，对不起，是长姐不好。大姑娘，这些人怎么处理？这么大动静都没引来顾家人，看来这是顾家的生意，想必顾家已有应对之策。就地审问吧。我什么都不会说的。那就打死。这里是顾府，你敢动用私刑？有本事你把我送到衙门！竟然有贼主动要去衙门，看来知州和顾家也有勾结。区区一个从五品知州，我们石家还不放过？带走！还真把自己当回事儿。走。还害怕吗？害怕。我们身边有坏人，但你不必畏惧他们，更要记住今日的教训，不要轻信甜言蜜语和哄你的人。我是不是很让长姐失望？长姐，我是弃子吗？当然不是。我就知道他们胡说。你是长房嫡子，长姐永远是你坚实的后盾，但你要记住，
长房一脉的产业都是长姐的，我若是给你们，你们便拿着；若是不给，你们也不能来抢，明白吗？明白。那长姐要多赚银子，然后多给我点哦。还算是精明。走吧，去看看我那昏倒的二堂弟，现在可醒了？二公子已经让人送回府养身体去了。你不是虚弱的要晕倒了吗？我看你好得很啊。刚喝了点药，好了不少了。唐儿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你为何不直接救下明朗，非要引我前去？我不明白唐儿在说些什么。少装！是你将2个南陵放在明朗身边，我把他们赶走以后，又是你让师勇把他们找回来。你当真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？原来唐儿已经知道了。明朗是我弟弟，也是你堂弟，就算你再怎么讨厌他，也不该如此伤害他。那2个南陵，不是我把他们从相谷馆赎出来的，也不是我把他们安排在明朗身边，我只不过是被利用了。利用？你从小聪颖，谁能利用得了你啊？谁让你呀和他交好呢？交好？傅怀安，聪明。你就看着他如此作践明朗。那是你亲弟弟，你都不在意他，我为何要在意？你呀，重视傅怀安，所以我就睁只眼闭只眼的任他利用。那你记住，我现在讨厌傅怀安。当真啊？当然。那我们一起去给明朗出口气，如何？石明成，你可真会审时度势。唐儿的事，我向来如此。你说话就说话，靠这么近干嘛？我当然是要看清楚你的决心啊！你不是要嫁给傅怀安吗？我不会嫁给傅怀安。还有，你如果再让我知道你对齐氏母子3人不利，我绝饶不了你。好。大姑娘今天的火气可真大呀！没想到她对齐氏母子3人这么上心。或许她已经知道了什么。二公子，如果大姑娘当时没有去救小公子的话，您真的不去管她吗？二公子，如果大姑娘当时没有去救小公子，您真的不去管她吗？连唐儿都不在意，我为何要管？我在意的只有他。二公子，石明辉已经到了禹州南明县，已经住进了石家的客栈。别让他接近他不该去的地方，也别让他看见他不该见的人。是。二公子，您当真不回去看看吗？她毕竟是您的生母。属下知错。成儿，见过母亲。成儿，明年科举你当真不参加？院长说学院可以举荐你直接参加制科。母亲，我说过不参加。你呀，非要把你父母气病。你看这石氏满门，除了你皆是庸才，你若能科举及第，以咱们石家的人脉根基，
将来必能跻身内阁，光耀门楣啊！母亲，我无意试探。那不科举，那就让院长举荐咱们入朝做官如何？母亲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真不知道你想要什么。大姑娘，这又是生谁的气呢？生我自己的气。哎呀，闷气如毒，姑娘莫要气坏了身子。是啊，我得把这毒解了。大姑娘，夫人五小姐和小公子来了，以后他们来不必通禀，直接让他们进来。俊兰、明兰，快给长姐磕头。堂儿，多谢你救了明郎，不然我真不敢想会发生什么。你这是干什么？你是当家主母，岂可向晚辈行此大礼，让人笑话。明郎、俊兰是我的命根子，他们也是我的弟弟妹妹，我救他们不是应该的吗？快起来！老爷总说，大姑娘是女儿，也是儿子，是我们母子三人一辈子的依靠。以后不要动不动就跪，我们是亲人。大姑娘，这真的几人的供词？翰林风月这条黑链专拐大户人家的庶子，顾家是云州头目，傅怀安替顾家办事，只可惜抓到的都是小喽啰，挖不出更多了。那3个人现在关在哪？他们被打晕，关在顾家一个山洞里。等夜深之后再把他们带出来，听候姑娘发落。把他们关到诊疗居，我留着他们还有用。是，大姑娘。以后你的丑，长姐给你吧。大姑娘，5日后便是主母忌日，我们一起去祭拜吗？好。好，那我去准备贡品了。秦嬷嬷，你说我以前对他们做的是不是太过分？姑娘小小年纪就失去双亲，心里难免痛苦，发些脾气也正常。老奴瞧得出，秦氏母子3人对大姑娘是真心的。若姑娘觉得心里亏欠，弥补的方法多的是。还好先生来得及。主母放心吧，堂儿如今越发能干了，不但守得住家业，生意也是越做越大，还保护了君兰和明郎，给他们请了先生，教他们读书明理。长姐不再对主母说些什么吗？我不知道说些什么。史明郎，给我等着！慢点跑，别摔着了。每年都跟我母亲说这么多话吗？我答应过主母，要是她不在了，每年都会过来跟她说说堂儿的成长。谢谢。不用。我要来扶长姐。我也来扶长姐。娘，我们要跟长姐坐。娘，我们跟长姐一起坐。那不是府中的车夫，护卫呢？还不快追！追！
夫人请放心，大姑娘早有防备，一切都有安排，相信他们3人一定会没事的。给我老实点儿！找死！确实是找死。明朗，长姐，我害怕，我跑不动了。明朗，你是男子汉，不要！站在那儿，追！你们没事吧？嘘，别说话，找地方躲起来。好。明朗怎么办？奇怪，明明听到声音在这边，怎么没人呢？不管他了，我们的目标是这个小男孩。也是，是，走，你们俩留下，其他人跟我追。是。张姐，你为什么不救明朗？我这次救了他，就还会有第3次、第4次。与其被动防御，不如主动出击。你要以明朗为饵，可他才9岁啊！我知道他还小，可他身为长房嫡子，如果有一天我不在了，他必须肩负起保护你、守护长房家产的责任。现在发生的事，等4、5年后再看，也不过都是小事。可我们如今有能力救他，张姐，求求你了，把他救回来吧。我这次救了，那下次呢？下次呢？倘若他们还要再害明朗，你们是来求我，还是自救？长姐愿意成为你们的依靠，可万一长姐也死了呢？不会的，姐姐不会死的。人有旦夕祸福，没有人能保证没有意外。你们现在必须学会自己站稳。张姐，相信姐姐，明朗不会出事。大姑娘放心，我已将夫人送回府了。将军兰也带回府。是，大姑娘。张姐，你一定要小心。大姑娘，都准备好了，帖子稍晚些就能到傅家几位族老手中。好，辛苦你了，你去领赏钱吧。谢谢大姑娘。姑娘放心，此画即将完成，白衣人最是钟爱这般神秘古韵之作。求求你，辛苦了。他一会儿画完，你将人送上去。夫人。还没见到淮安吗？没有，不过石家的马车到了。淮安估计去见几位大人，只要石君堂来了就行。哎呦，堂儿这么一穿，活脱脱一个美男子嘛！姨母，这顾家别庄是有什么新鲜事儿吗？非得让我穿成这般模样前来？姨母啊，今日带你开开眼。当年我主动示好你父亲，他却选了你母亲，这便是他要付出的代价。走啊，我带你前去。开场表演这些人都是相姑馆的男伶，待会儿啊，交易只要看中，就能拍下陪一晚上。若是喜欢，还能买回去。这顾家竟然还有这种玩法。好戏在后头呢。哎呦，你快看，好漂亮一双眼睛啊！明朗，别怕。听说这个小童长得格外的漂亮，已经内定了。如今拿上来呀，不过也是让大家品鉴一下。这包着怎么鉴赏？自然是要赏这好骨相。你且细看，这娇绡面纱，紧贴肌理，若即若离。哎呦，都是那些人的雅癖，不提也罢。
唐儿啊，我怎么听说你那个弟弟被绑架了？这事儿我交代过，不准说出去。姨母是怎么会知道的？这不是我那个婢女遇到了你二婶的婢女，这才知道的。你这心里一定很着急吧？是啊，若不是姨母再三叮嘱一定要来，我是不想来的。哎呀，这还没出嫁呢，怎么就带走了？刚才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内定早就有买家了，你是不是觉得有点眼熟啊？有吗？这个可以了呀！哎呀，你看看画的呀，细品不错不错。我出50两买它，我出60两，我出80两，老子100两。哎呦，这怎么什么货色都拿上来？姨母，你看这人是不是也觉得有些眼熟啊？一点儿也不，真想告诉他，刚才那个小童就是他弟弟。哼，这时候也不早了，咱们走吧。我倒是觉得有趣的起。哎，这白衣人被120两买走了。哎呀，这还挺娇羞的，走，真是便宜的。得我心呀！怎么了，姨母？没事儿。姨母，我这第一次到这儿，不如你带我逛逛。好啊，那咱们到那边去瞧瞧。将来我定要捣毁这藏污纳垢之地。听听这女乐弹得多好呀，可不比瑶华台差。姨母，唐儿真的觉得方才那满身彩绘的男子眼熟，像是淮安哥哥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这世上哪有什么绝对的事？那人就是淮安哥哥。你怎么如此肯定？因为是我把他送到这儿的。你胡说什么？听闻这白衣人素爱将灵琴异兽绘于人体，我便找个画师给淮安哥哥画上去。还真是的，120两，比我想的要多。这会儿淮安哥哥可能正在取悦那些白衣人吧。你哎呀，舒服，舒服舒服。哎呀，我的儿啊！哎呀，石君堂，你为什么如此对待我儿？这台上眼熟的人这么多，多一个淮安哥哥又如何？原来你都知道，石君堂，你好深的心计啊！我杀了你！姨母有算计之心，却没有直面失败的勇气。你哥哥从小和你青梅竹马，你竟如此绝情！那石明郎明明是你仇人妻室所生，你还帮着他们！我父母之死，当真是其事所为吗？什么意思？这不可能！我清清白白，这是你们伪造的。当年你看着我母亲父亲相继死去，看着我痛不欲生，却把骑士当仇人，很得意吗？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不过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罢了。顾家竟然有这种阿杂地方，还要帖子才能进来。我富家嫡子怎么可能在这种地方供白衣人消遣？简直是荒唐！大姑娘，小公子被顾家的车带走了，我们的人已经跟上，很快就能知道买家是谁。
盯紧崔氏。这种情况下，他一定会去找背后之人帮他。如此针对石家长房，背后那人不简单。是大姑娘。顾家竟敢暗中结党谋反，统统拿下！抵抗者格杀勿论。为何会有官兵在这？这是驻防兵，汤指挥使在这抓人。顾家没那个胆量谋反吧？大姑娘，你可不能被发现啊！要是让族老知道我在这儿，那之前的努力都白费了。走，把同党都揪出来！快走！我去把他们引开，你躲好。在那追！石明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来找乐子的？倘若我爹娘的死二房也有参加，我们就是不共戴天的仇人。那你呢？来这里找南陵？当然不是，我有正事。什么事？与你无关。那我来这里找乐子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确实也没什么关系。若我在此暴露，石家千余必遭玷污，族中生意也难免受挫。想必你也不愿横生枝前。所以呢？所以你得帮我出去。好。早晚有一天，我会以另一个身份，让你心甘情愿的靠近。没想到这些权贵背地里竟是如此禽兽不如。是啊，私设奴氏，还强掳良家子为奴，以换禽兽，我呸！传令，将这群践踏人伦纲常、罔顾天理王法的畜生，统统给老子拿下！是。没想到这汤指挥使倒挺嫉恶如仇的。不过说来也巧，他怎么在此时过来抓叛贼？确实挺巧的。不管怎么说，他这次确实帮了我一个大忙。我们快走吧。哎，快看快看！顾家被驻防兵查封了！哎呦，你看，那不是富家主母崔氏吗？他身后那个涂脂抹粉的男人，好像是他儿子。母子一起来寻欢作乐，呸！伤风败俗，什么玩意儿？大公子，可算找到您了。我们走。还真是用完就丢。哎，公子，大姑娘都已经安排好了，根本用不着咱们。他从小跟着大伯做生意，走南闯北，自有胆谋和勇士。关键是他不信任你。他一直最信任我，这种事情他会第一时间先告诉我。这到底是发生什么？我之前让你查的，查了吗？查了。前一阵子大姑娘暗自在查万嬷嬷还有春晓，二公子所查之事，想必他有所察觉。我一直怀疑大伯和大伯母的死和崔氏有关，也明里暗里的提起。可他呢，只顾着恨戚氏，对崔氏一点不设防。如今傅怀安动了七公子，大姑娘立刻对他出手，显然是知道了什么。是啊，不然他怎么会那么狠，一击毙命？报！关公子，七公子的买主查到了，是户部尚书葛坤。宗主，石勇，按原计划行事。是。大姑娘，查清楚里面是谁了吗？还没有，但顾家的马车非常谨慎，里面的护卫武功也很强，我怀疑是京都来的。京都来的。迅速将明郎救出，放弃其他行动。不将里面的恶人揪出来。若是京都人，没弄清楚身份之前，不能贸然动手。
前世我已经为自己的愚蠢付出了代价，这一世不能再莽撞。我已将镖局和铺子的兄弟都调了过来，这次咱们绝不会失手。你有把握，不能出手，先将明郎带出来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大姑娘，庄子里的人接到消息，突然离开，小公子被他们抓走了。告诉大家，两路夹击，救出明郎，立即撤退。是。老实点，你瞪我也没有用，又不是我要抓你。我长姐定会来救我的。救你？都这么长时间了，要救早来救了。我相信长姐一定会来救我的。我见过这么多庶子，个个都会这么说，压根儿没人来救。我是嫡子，不是庶子。一个继子而已。有刺客，保护大人！这些侍卫的功夫怎么如此厉害？绑架小公子的究竟是什么身份啊？我们怕是遇到麻烦了。果儿，先送大姑娘离开。大姑娘，婢子先送您回去。回去也没有用，他若是离开云州，定会报复。那叶口，只怕我们的人对付不了他。这次还是龙王。谁说你不是对手？石明成，姑娘快看，是小公子！张姐，张姐，明郎，石明成，现在不是玩闹的时候，放开我！放心，我去救他。石勇，保护好大姑娘。是。放肆！你们可知老夫是谁吗？管你是谁，前王老子来了，今天都别想走！想不到区区石府竟然养了这么多死士，你们是想造反吗？大公子，据我所知，这石府根本就没有什么公子，只有一位大小姐。说你们都是什么人，胆敢劫掠老夫？张姐，不怕。你又是何人？哦，你们放肆！你们可知老夫是朝天命！这只不过是盗匪装模作样。石明成，你很可能杀了当朝。知道你不杀了他，难道放虎归山吗？哇，二哥好厉害！把这些人都处理了，这盗匪送到顾家别庄去。是，咱们回家。特地把他们支开，还让石明郎先进去。怎么，有心里话跟我讲？石明成，我还真是小瞧你了。那你呢？如今是什么事情都开始瞒着我了？那我们互通有无？你这算盘打得整个京都都听见响了。对了，你知道那个人是谁吗？户部尚书葛坤。什么？从二品大官？怎么害怕了？废话，那可是二品大官，你就这么把他杀了？我把他丢到顾家别院，谁能看见是我杀的？那能行吗？应该可以吧。应该。汤指挥使大张旗鼓地抄了顾家别院，这百姓们都瞧见了，这事儿完不了，必定会直达圣听的。要是在这别院再发现了这二品官员的尸首，朝廷为了体面不会声张。这就算不声张，那也必定会严查。我敢做就是有把握，怎么不信任我？我凭什么信你？还有，不准弹我额头，我是你长姐。其实我什么？我比你大。石明成，都什么时候了还开玩笑？真话假话都分不清，
真是个小呆子。都后半夜了，怎么还不回来呀？回来了，回来了。长姐，齐姨，你怎么还没休息啊？明郎不是已经……傻丫头，你没回来，我怎么放心得下？明郎是我儿子，你也是我的女儿呀。长姐，你没事吧？可有受伤？我忘了，你这孩子不喜欢和人亲近。放心，没事。只要有我在，我们一家人都会平平安安的。你们也早点去休息啊。哎呀，看来某些人呐，今晚是睡不着了。你能睡着？当然能了，明天见。这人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讨厌？花儿，坐下一起吃。好。谢谢大姑娘。夫人好。唐儿，如果不是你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不知道明郎造了什么孽，竟惹出这样的祸事。母亲，明郎没有造孽，造孽的是顾家人，是那些视人命如草芥的权贵。你叫我母亲？母亲，以前桃儿心里有怨念，失了礼数，你能原谅我吗？母亲从未怪过你。母亲，你且安坐，这是礼数。母亲，君兰、明郎，你们也要记住，我们没有做错的事情，无论发生什么，都不能归罪于自己。倘若有人敢欺辱我们，那我们就以牙还牙，以血还血。是，长姐，我们知道了。早些去休息，明日只怕会更不得安生。来了。脸色这么差，没睡好啊？祝防军又把顾家别院包围了。我知道，早餐是不是没吃多少？这些都是你爱吃的，坐下吃一些。顾家别院被抓到的人都已经被控制了，如今当朝二品官员的尸体也在别院被发现。这次的事情云州解决不了，中午朝廷就会派人下来。这次的事情会怎么解决？云州这次可是丢脸丢大了，所有的世家都会出力把这件事情压下来，而朝廷为了遮羞，也为了稳定民心，会把死的那位粉饰成因公殉职。明成啊，明成啊，二叔、二婶，我吃好了，你们聊吧。顾家别庄的事你可听说了？真是人面兽心啊！幸亏跟我们史家没什么关系，我当时听的时候啊，在手里捏着一把冷汗呢。史家子弟虽然未成气候，但都守着修身立正的家规，谁敢违背，推给他打断。什么就都不成气候？我们明城天资卓然，就算放到京城世家，那也是翘楚。出条又如何呀？又不去参加科举考试，瞧瞧你把他都惯成什么样。什么事情都依着他，到头来养成了这副任性妄为的性子。哎呀，别骂了，
听说富家母子啊，也被收押在监了。哎，这下石君堂绝不可能嫁到富家。就算他想嫁，我石家也不会应允。跟他们沾亲带故，甚是晦气。原以为嫁出去就省心了，这下好了。父亲、母亲，大伯父和大伯母的死，你们可有参与？啊，你在说什么呢？你大伯父跟大伯母，他们的死怎么了？你这个臭小子，你什么意思？他们的死为什么就要跟我有关系呢？他可是我的亲大哥大嫂。哎，你个臭小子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哎呦，大伯父和大伯母都是被傅崔氏毒害的。不可能！你大伯母是生君堂的时候难产，亏了身子，没过几年他就走了。你大伯父因为思念亡妻，加上劳累过度，那才没的。就是啊，那傅崔是一个妇道人家，他哪来的胆量和手段做这种事啊？那傅崔是一个妇道人家，他哪来的胆量和手段做这种事啊？谁有？这是我查了许久，最近才拿到的证据。只要他们没做对不起长父的事情就好。快去给我找大夫呀！怎么了？崔氏送来的糕点，我可没少吃。哎呀，还有那面料，都做成了衣裳。哎呀，现在还在身上穿着呢，我肯定是中毒了。快来人，快去找大夫！大姑娘，傅崔氏偷偷派人给京都送信，我们已经将信调包，并且派人跟着。三郎是谁？能把傅崔氏从监牢里救出来，这个男人有点实力，是朝中之人。可我们对京都大族并不熟悉啊。奴婢觉得这三郎应该不是京中大族，他想得到长房的家业，又与崔氏合谋，定是早与老爷认识了。这人要么是崔氏的相好，要么是石家人。石家人排行老3，并且在京都。礼部侍郎石佑谦，他在庶族里面排行老3。他是太祖的分支，又是庶出，也敢惦记大姑娘的家业。那咱们就去京都教训他们去。哎呦，这不是教训一顿的事，况且人在京都要对付没那么容易。这些族人要么惦记长房的产业，要么惦记长房的位置。我偏不能让他们如愿。姑娘这几日没出门，外面可热闹了。世家大族的心呐，从来没有这么齐过。世家大族联合起来，把所有过错都推给了顾家。这顾家也真够倒霉的，处处讨好世家大族，出了事只剩背锅。顾家全族都被牵连入了狱，还真叫是难成，可料对了。接着。还有二房家的几个孩子，罚跪过祠堂之后，总算老实了，再也不敢欺负五姑娘和小公子了。哦，张姐，张姐，怎么就你们两个自己玩？他们不肯跟你们玩？不是我们不跟他们玩，是我还是更喜欢二堂兄。张姐，我昨天遇到二堂兄，他和我说了好多话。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说咱们院子里多有古梅、苍松，而这些古树旁总会生出杂草，他们不仅争强养分，还妄想攀附争夺花木的光彩，甚至想取而代之。可古树依旧活得很好，不仅因为他们品性坚韧，还因有园丁除草。他教你要像这些古树一样心性坚韧。二堂兄说坏人也会心性坚韧，而我要学会如何让旁人心甘情愿帮我除草，这叫驱虎吞狼之术。他教的这是什么？张姐好。
好，你们下去玩吧。张姐，二堂兄好厉害，我好像懂了，又好像没懂。没关系，经验都是慢慢积累而来的，慢慢你就懂了。张姐，我们记住了。他倒是会见风使舵，都开始教导明郎了。大姑娘，根据京都的人送来了消息，京都收信之人果然是庶出一脉的13爷，而且13爷和崔氏年轻时还有过一段情。不是说他暗恋我父亲，得不到就要毁掉吗？怎么跟石佑谦有过私情？花儿，你去将族中这几年送往京都银两的账本找来。是。去年1年，他们打点仕途的银子就用去了11万两，今年至此也已经用去了10万两。怎么会用这么多银子啊？如今族中也就太祖底下庶出这一脉还依旧在朝中为官，族中长老自然是倾力供养，还指望他们提携族中子弟。可这些年，他们也没帮族中子弟啊，定是假借打点名义肥己。你把账本还回去，别让人发现。是，大姑娘。原本以为我父母之死，二房也牵扯其中，如今看来不是他们。他们虽然说想抢夺家产，但绝不会让家产便宜外人。石佑谦。哎呦！谢谢官爷。傅家竟没有人来接我。夫人，你谁啊？小的是西庄的下人，老爷说将夫人暂且安置到西庄。那是惩罚犯错下人的去处。我是堂堂傅家主母。我只是听从老爷的命令，夫人，请吧。这是哪儿？这不是西庄。好汉，有话好好说，有话好好说。走。你是谁？这是哪儿啊？走。石君堂，你敢私自囚禁我？带上来。走。走，快跪下！这不都是你的身边人吗？王府夫人，我们都已经招了。招什么啊？我跟你很熟吗？傅夫人，大小姐把当年的人牙子都给找到了。当年傅夫人把我从人牙子手里买到，又把我带到主母面前，然后也得主母可怜，便收我为家婢。为了报恩，我便把主母和老爷在家里的一切全都告诉了傅夫人。那是因为我心疼姐姐。是吗？那他呢？你这死丫头，你竟敢！当年你送我母亲的毒膏铁、毒布料，都是出自他手。
难怪你这么着急，想杀了他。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嘴硬，没关系，把他们都关起来，明日一早交给官府查办。是，大姑娘。唐儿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唐儿，唐儿，石君堂，你好狠毒的心！大姑娘，那妇人受了刑，却怎么都不肯说出毒是哪儿来的。她要么是为了保住那一个人，要么就是被人威胁了，所以才将他们关在一起。放心，答案很快会有。大姑娘，二公子让人送来这个，奴婢发现里面有不少您正在查的东西。这是崔氏害我父母的细节，正是我缺失的那部分证人证词。好你个施明成！你来了。原来你一开始就知道我在干什么，你为什么不直接拿给我？我重生2个月来一直在寻找，他一定比我开始的早。前世他竟从没告诉我。我早就怀疑大伯父大伯母的死并不简单，而且提醒过你很多次，可你的恨一直在齐家3口人身上。你自己的事儿自己不上心，我替你上心了，你又不听，你还要我怎么？你何时提醒过我？我说过，崔氏接近你是别有用心，可你呢？你却说别有用心的是我父母，你甚至都对我冷淡了几分。怎么，又忘了？那你可以直接把这些证据摆在我面前。那时候还没有找到人证，证据也没有确凿，你信吗？要是崔氏突然反咬一口呢？如今啊，崔氏已经被傅家抛弃，他身边人的嘴才容易撬开。我掌握的那些证据已经表明，二房并非是加害大伯父大伯母的人。可他们一直想把我嫁出去，好吞了我的家产，包括你，石明成。干嘛生气？难道我说错了？世人贪婪，烧香拜佛，求的是凭自己本事得不到的东西，谁会贪自己能力以内的东西？我这个人做事虽谈不上光明磊落，但这点小家业我看不上。这点家业，石明成，你何时变得这么大言不惭？石家如今还能坐稳云州第1世家的位置，靠的就是这点家业。石勇，传膳，饿了。我跟你说话呢。哎，小厨房做了你爱吃的陈酿花雕味云肘、金丝酸笋，还有鲈鱼块，留下来一起用膳。我不下你的东西，都是我爱吃的。从小我们一起长大，吵了不知道多少回，最后都会和好。怎么，现在长大了，气量却变小了？谁气量变小了？正好，我有话要问你，就勉为其难跟你用膳吧。你之前跟我说，你对崔氏的怀疑，我不信，所以这次明郎的事，是你对我的一次试探吗？我只是让你明白，傅怀安是什么样的人，看清楚崔氏的真面目。若我发现不了呢？你这不是已经发现了吗？那是因为我重活了一世，前世的我真是一叶障目。吃饭啊，就专心吃饭，别想那么多。处理了崔氏，
剩下的就是家务事了。京都的表叔并非等闲之辈，你想利用崔氏引蛇出洞，可他却可能杀人灭口。要的就是杀人灭口。原来你不是想现在就对付他，而是要报复崔氏。杀人诛心，却不脏了自己的手。这人有时候太聪明，也挺让人讨厌的。我就当你是在夸我吧。来，大姑娘，傅怀安死了。这傅家动作还挺快的。我以为你会难过呢。一个人渣而已。以前的你啊，只要傅怀安邀请，你就会屁颠屁颠的应约。那是我眼瞎。现在好了，眼睛不瞎了。时候不早了，崔氏也该有所行动了。多谢款待，菜很合胃口。石勇，公子，护着他，不可有半点闪失。是。住手！老实点！老实点！你们是什么人？石君堂。京城那位大人给了你多少银子买崔氏的命？我给你双倍，如何？你是三郎派来杀我的？哼！既然收了银子，自当信守承诺，要杀便杀。带回去。你是故意放我逃出来，你杀手出来，那为什么还要救我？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就是想看看你的三郎到底有多在乎你。你偷看我的信，如今看来，对他而言，你也不过是一颗可以随时丢弃的棋子。不会的，不是这样，三郎不会抛弃我。石君堂，我已经都这样了，你到底还想怎么样？我想看你绝望，看你痛不欲生，看你看着至亲至爱之人死去的样子。你别得意，淮安不会放过你的，他会替我报仇的。傅淮安，他早就在半个时辰之前死了。你胡说！淮安怎么可能会死呢？一个做过南陵的嫡子，你认为傅家还会要他？在他踏出顾家别院，于人前露脸的那一刻开始，傅家就已经把他抛弃。你胡说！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我的淮安，那么好的孩子，傅家不会放弃他。我现在就去傅家，我要去问个清楚。淮安。大姑娘，崔氏一头撞死在傅家面前死了。我把崔氏死了的消息告诉了那夫人，她果然招了。她说毒药啊是来自京都那位大人的，他亡夫是那位大人的门生，他儿子呀还在京都读书，他求大姑娘保他儿子一命。只要他死，他儿子自然不会有事。大姑娘的意思是，假死，留着他日后还有用。啊，我明白了。那杀手呢？在柴房。带出来。跪下，给个痛快吧。崔氏死了，你可以回去复命了。
什么意思？你要放我走？那崔氏撞死在了傅家门前，那妇人钟氏也被他杀了。你可以回去复命了。这是1000两银票，你从来没有见过石家任何人。难怪人命在我面前，你要收买我？那人只是要崔氏和钟氏性命，至于是不是你杀的，不重要。我没有亲眼看见钟氏被杀。哼，杀了他。是，成交成交，我看见钟氏死了。算你识相。他这架子可是越来越大了，大嫂在的时候也不敢这么怠慢我们。哎，君堂啊，你可来了！我跟你说啊，这崔氏跟我们可没有关系哦，我们对大嫂那可是敬爱有加，绝对不可能害他们的。那崔氏真是恶毒，亏你母亲还把她当姊妹。君堂啊，这么多年我们可从来没有跟她来往，都是她主动贴上来的，没想到他是包藏祸心。二叔二婶别急，不妨先看看这个。此事竟与京都旁支有关系。好个史诺谦，原来是他在背后指使崔氏。区区庶出旁支，居然敢觊觎嫡系家业！哼，真是欺人太甚！我们这就找他算账去。天堂，你要如何打算处理此事？自然是带着人证物证前往大理寺，求朝廷还我父母一个公道。万万不可啊！二叔二婶这般着急，莫非是有更好的办法替我父母报仇？哎，君堂，你的心情呢，二叔能够理解。但是此事若闹到公堂之上，石家的颜面何在？石家子弟的仕途可能就毁了。照二叔的意思，那我父母的血海深仇就该就此作罢。不，二叔不是这个意思。你想一下，咱们石家子弟有多少在朝中当官？虽然官职不大，但是正是上升之时。哎，你作为石家长女，石家好，你也就好了。二叔以前常说，我终究是个女子，嫁出去便是外人，石家的事不好插手。那个都是二叔之前的气话，作为石家子女，肯定要与石家荣辱与共啊。当真？当真。既然如此，我父亲去世之后，这族长职位空悬多年，那我便来争一争这族长之位吧。什么？你要争族长之位？二婶没有听错，不是要争，而是这族长之位必须由我来做。荒唐！自古就没有女子做族长的先例，就算是各位族老年迈，那还有我，还有明成他们，何时轮得到你？如果二叔二婶不同意，那我就带着我的家产离开石家。哼，真是笑话。那些我大哥的家产有70%，要交到公家，你又能带走多少？要走赶紧走，我们谁也不拦着你。花儿，分家契书，你竟要另立女户？口说无凭，二叔二婶若无异议，就请签字吧。哎，我同意。夫君，我同意。哎，夫君，既然你要分家，那就把田产的账单、地契、房契、借据押单、对牌钥匙、青铜小印、掌柜名录、家奴文集一起交出来吧。拿进来吧。就这么多？回二爷，都在这儿了。不可能，这还没有我那3间绸缎庄的那个账册厚。是呀，二叔，这既然要分家，那你手里攥着的那几间铺子，自然是要一并还给我。
哎呀，你胡说什么呢？这是老爷夫人在世时亲自拟定的大姑娘的嫁妆清单，上面有老爷的私印、夫人的凤纹印，还有汝城官媒的官窑大印，字字有据，可查可验。这大哥大嫂在世的时候也没提起过呀。这么多的产业，竟都是他的嫁妆。这不算数。就算我大哥把这些东西放到你的庄联清单，那又怎样？我们石家的产业什么时候轮得到一个女子独占？真是利字当前，亲情皆刍狗啊！抬上来吧。哎呀，这就对了嘛！哎，这怎么可能？这怎么每张都有啊？这都是你母亲的嫁妆，现在都到了你的私产了。你们所见产业，皆由我母亲嫁妆本利辗转而生，跟石家资产没有任何关系。反倒是我母亲在世时，念及同宗情分，每年都会向族中司库缴纳孝敬，实则是养着一群不劳而获的蛀虫。你为何不早说？我要早知道这些，我又何必去？本就是我的东西，我为何要说？难道我要将我的家产双手奉上，供你瓜分？我们为你们母女卖了10多年的命，起早贪黑就罢了，3更天还在油灯下清点货品、核对账目，这结果是什么也没落着啊！你说这话可就没了良心。这10几间铺子，这些年我可有主动收回？这铺子每年的盈利进了谁的口袋，我可有半句过问？我争这族长之位，固然是为了护下我母亲留下来的产业，但也是为了保全你们的利益。这些年二房，不管是添新宅、买良田，花了多少银子，我可有半句过问？可石家族中就没有女子做族长的先例？没有这个先例，那我便开这个先例。公子，您当真无当族长之意？无意。那二爷他们不同意怎么办？他拨得动利子，自然也拨得动人心。名称留步。她一个女子，都敢妄想族长之位，儿啊，她都敢争族长，你更该争。不争。你想都不想。二老并非经商之人，守着现有家业，安享福分，岂不更好？那么多产业，他说拿走就拿走。我知道，你这么快就知道了？我一直都清楚，这些并非二房之物。只要二老安分守己，他不会计较这些微利。逆子，哼，越来越不像话了。哎呀！大姑娘，二房派人来报，同意你当族长。把所准备的布料收拾着，给二房的弟弟妹妹们送过去。是，大姑娘。我还以为你要跟我争族长之位。我志不在此。那你志在哪儿？燕雀争炎夏，鸿鹄志青云。大丈夫若有于这方寸之地，也未免太没志气了。不知你竟有如此志向，可真是让人刮目相看。以后我会让你的目光一直落在我身上。大姑娘，明慧公子从禹州回来了，正在院外候着呢。快请堂兄进来。是。君堂、明成，别来无恙。见过堂兄。此去月余辛苦了，堂兄请坐。请。幸不辱命啊！禹州南明县的几家铺子经营得法，岁入又多了30%。各号的掌柜勤勉可靠，对我的查账也无不配合。账册我已交由金嬷嬷收着，堂妹得闲时不妨查验一番。堂兄做事我放心，此去禹州
可有什么趣闻？这风土人情倒是颇为有趣。不过我从南明县回来的路上，撞到了一位目不能视的谢氏夫人，她的遭遇颇让我为之动情啊。她遭遇了些什么？她在找自己的孩子，她的孩子17年前被人偷走，她为此还哭瞎了双眼。她找了整整17年，真是可怜呐。确实是可怜。堂兄仁厚，想必赠了不少银子，助那妇人治眼。她虽然衣着朴素，穿的却是上好的万州细布。据说他家之前还较为贫穷，但这几年条件好了，还有不少良田，收入也是颇为可观。只是他还只心心念念自己的孩子，花了不少钱出去找儿子。哎，云城，明年的科举你可要参加？你11岁便中了秀才，若应试，定能青云直上。这时间尚早，还未决断。对了，堂兄，我手头正有3间布庄，正缺一个掌柜，不知兄长可愿相助？那承蒙堂妹信任，余兄自当尽力而为。堂兄，我欲争族长之位，届时还望堂兄与三叔公鼎力支持。这二房定当全力相助，想必明辉堂兄也不会推辞的。此事还需先回禀过各位族老那里。说要是问余兄的意思，君堂虽然年少，却已将家业打理得蒸蒸日上，我自然是同意的。多谢堂兄支持。姑娘，这是明辉公子送来的账目。这明辉堂兄确是个得力之才，将庄子交予明辉公子，妥当吗？会不会如二房一般生出异心？贪念从不分亲疏，既要守住家业，又要执掌族务，岂能因噎废食？我这既要又要的性子，最不怕的就是麻烦。哼，姑娘这雷厉风行的劲头，像极了老太君。族中根本无人支持，这几日真是白忙活了。终究还是难以服众啊。二叔二婶，当真以为族人反对是因为我是女子？这些年我们都大意了，族中那些老东西，看来早就被京都那人收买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仔细想想，这2天我们去族老家走动，除了三叔一家，其他那几家，他们的孙子是不是都在京都？这么说，他们早就和京都的人穿一条裤子了。那这些年我们年年送的绫罗绸缎、金银珠宝，岂不全打了水漂？月堂，你是不是早就发现不对劲了？当我发现崔氏和石有谦有所勾结之时，我就已经产生了怀疑。毕竟对于他们来说，金钱的诱惑终究是比不过权柄来的实在。那怎么办？他拿咱们的钱去铺他们的路，我呸！君堂，你一定要坐上族长之位，得争回这口气。没错，绝对不能让他们旁支庶出得逞。我们二房这一次全听你的。距离年关尚有2月，不妨我们先把他们今年的账查了吧。对，我现在就去查。大姑娘，那好像是二公子和汤指挥使。他们怎么会认识？看这模样，关系还不一般。你把围帽给我戴上。公子，
好巧啊！我是看见你才进来的。快来尝尝这顾珠紫笋今年的新茶。你和汤指挥使早就认识，那天顾家别庄被围，是你安排？是啊。他什么时候竟有这样的身板？那捣毁顾家别庄，是你一开始就有的打算，还是知道我要算计崔氏才布的局？自从你对齐氏母子三人态度改变之后，我就知道终归会有那么一天。原来过去他都是藏主，这才是他的实力。你以前每年去京都，当真只是去查账？不然呢？你以为我会干什么？新茶不错，多谢款待。公子啊，总觉得大姑娘对我们没有以前那样热情。以前的姐弟之情也该结束了。简直不要脸！谢瑶他们是装聋作哑，要钱的时候比谁都勤快，脸皮比城墙还厚。我呸！怎么了，二婶？族老们差人来问，什么时候分钱到族中司库？要我说呀，就应该告诉他们，那都是你的嫁妆，跟他们没关系，省得他们惦记。二婶，你忘了，我还要做这10家族长呢。哎呦，他们不会同意的。哎，他们若不同意，咱就不给他银子。这银子得给，至于给多少嘛，我们说了算，是不是？说的也是。哎，君堂啊，你怎么一点都不生气啊？我每天有那么多事情要做，要是一件一件生起气来，哪还有时间做事？难怪你能把家业做大。大姑娘，3位族老来了，走，去会会。石君堂，你像话吗？今年盈利这般好，少说也当分润50万两，结果你竟只给2万两银子入族中司库。族里这么多的门生，朝廷还需要各方面打点，你这么做是想毁了石氏一族吗？族中产业只是让你暂时管理，如果你管理不好，那就交回来。三叔公，你说呢？君堂行事自然有其道理，虽说她是女娃，但这经营之道，全族上下还真没人能比得过她，是不是？诸位长辈，咱们打开天窗说亮话，我要的是这族长之位。荒唐！自古岂有女子长族之力？说这种话，不让人家笑话。以后啊，别说这种违背祖制的话，把剩下的48万两银子补上。这次啊，我们就全当没听见。当年我抛头露面查询铺子，你们不说我违背礼制；我与各大商帮周旋博弈时，你们不说女子不该长族，到了享用时却来指责，你们不觉得可笑吗？这么多年，到底是谁在养着石氏一族？想必各位心里很清楚吧？各位尸位素餐，坐享其成这么多，都不脸红吗？哼！石群堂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要么让我名正言顺执掌宗族，要么我带着所有家产离开石家。狂妄！就凭你能拿走石氏的族产，真以为石氏没人了吧？真是不知道天高地厚。所有产业都是我父母经营下来的，我从6岁就开始跟着经营，这么多年不服我的人早就被我赶出去。你们说我带不带得走？
这么一折腾，石氏一族必定元气大伤。各位族长，你们可就成了宗族的罪人。都是一家人，闹什么僵干什么呀？啊，快坐。君堂，你年年以万金之数孝敬，这份心意我们是记着的，是吧？君堂虽为女子，但这些年把家族的产业打理得井井有条，这经营之才确实比族里的男儿还要强。这族长之位，就当有能者居之。哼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女子做族长，如果传出去，会被人笑掉大牙。你不用在这儿巧言令色。有谦过几日就会从京都回来过年，我们俩的话你不听。你堂叔在京里做官多年，见多识广，等他回来，好好管教管教。君堂，你可得小心点。石佑谦居心叵测，这回回来没那么简单。如今族老们又都不站在你这边，以后的路不好走了。只有三叔公才是我嫡亲的长辈，对君堂而言，有三叔公的支持就够了。往后我也会更加敬重明辉兄长。这你可放心，我肯定是站在你这边的。那边有什么风吹草动，我第一时间通知你。多谢三叔公。大姑娘，这是咱在京都的掌柜新查到的消息，是关于二公子的。石明成，化名张玄，还是明德书院山长的关门弟子。明德书院的山长，很厉害吗？何止是厉害，这位山长可是曾经的帝师，是当今圣上都要敬重3分的人。而这明德书院更是天下学子最向往的地方，到了这儿就相当于半只脚踏进了仕途，是离官场最近的地方。什么？他竟然还参与了科考出题，难怪他不肯参加科考，原来都已经混成出题人了。二公子有这么厉害吗？奇怪，他竟然是曾经帝师的关门弟子，若想被举荐入仕，那简直是易如反掌。可他为什么迟迟不肯入朝为官，反而留在汝城呢？或许因为他喜欢做生意。怎么可能？这石明成，你在这跟我玩扮猪吃老虎？大姑娘，怎么了？楚掌柜说，石明成早在6年前就自己组进了商队和卫队，还开辟了一条通往西域的商道。去年，京都最流行的琉璃、玛瑙、沉香、胡桃，都是石明成的商队带回来的。好你个石明成，瞒得可够深的，难怪说看不上我手里这些东西，原来他野心大着呢。二公子真有这么厉害的吗？真人不露相，他可不是我们曾经认识的石明成了。不行，这商道的事我也要分一杯羹。石佑谦很快就回来了，他既想做族长，又想对付石佑谦，正好帮他一把。大姑娘，您来了。石明成，你藏得够深啊。此话怎讲？别跟我装糊涂，你的商队和卫队都是在石家的基础上组建起来的，所以你的商队我要占着。我的商队和石家毫无关系，不过石家养育我这么多年，你想分一杯羹
也不是不行。这话听着怪怪的。不过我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这暂时不能告诉你，不过过几日你就会知道了。婆婆妈妈，这图谋越大，就越得有耐心，不是吗？你之前说你不在乎我手里的东西，我还不信。如今看来，你的确有这个能力。那么，你图谋的到底是什么？我所图是你，你会知道的。大姑娘，几位族老和京都的那位三堂叔来了。一大早就来堵姑娘，怕是来者不善呢。既然来了，那就见见吧。哎，堂儿，我知道你恨那石榴剑，我们也恨。那个人吃人不吐骨头的，但报仇不能急于一时，你可千万别这个时候跟他翻脸啊！二婶是怕我拿出他害死我父母的证据吗？他毕竟是朝廷命官啊，你也不想现在就跟他两败俱伤吧？现在拿出证据，不过是杀敌1000，自损800，与我无益。杀敌1000，那都是乐观估计。或许族人根本不信，还要力保他，到时候他毫发无损，我们可就被动了。二婶放心，我会先拿到族长之位，手下父母打下的家业，再谈报仇。这就对了。这位就是君堂吧？一眨眼，没想到都长这么大了。当初我还抱过你呢。后来我从云州去京都，我记得那时候你拉着我的袖子，不舍得撒手。没想到我幼时与堂叔这般亲近，那堂叔此次回来，定是来支持我做族长的吧？这还用说，你三堂叔此次来，其一是助你做族长，其二啊是管你要银子。他如若不助你做族长，他又怎么好意思管你要银子呢？是啊，君堂的能力有目共睹啊，咱们家的生意都是因为他才扭亏为盈啊。非也非也，我看当下这个状态刚好，族中的大事有几位族老共同商议而为，不阻挡宗族的发展，是也不是啊？三堂叔此言差矣，就算我做了族长，这族中大事也可以和族老们商量决定，完全不影响。你是闺中女子，女子就该安分守己在内宅，这族里的事儿啊，由男人决定。闺中女子，堂叔，你只对了女子2字，我自幼跟随父母和商队走南闯北，这一身的本事可不比男子差。你还是守着礼制，别僭越了，不然这族内可容不下你了。容不容得下，可不是三堂叔一人说了算。你竟敢如此跟长辈说话！我正儿八经的长辈，只有二叔和诸位族老们。三堂叔，你离得远一些吧。放肆！还请三堂叔明示，君堂如何放肆？是哪条族规规定女子不可以做族长，还是说朝廷律例不准呀？这族规分明写明，男主外女主内，你这就是牝鸡司晨，颠倒阴阳。诸位族老也知道，自从君堂父母离世，我经营着200多家铺子，60多个庄子，田产无数。这庄铺规矩几经更易，营收越来越多。规矩
乃人所云，若不能促进发展，就该破旧立新。如今看来，这石家的规矩也该破旧立新了。你好大的口气呀！我今日之所以站在这儿，就是给足了各大族老的面子。若你再狂妄悖逆，罔顾礼法，休怪我这个做长辈的不讲情面。不知三堂叔要如何不讲情面？你若死不悔改，即刻削你姓氏，从族谱除名，赶出石氏一族，永不得再进石府。你也好大的口气啊！原来是隔了好几层的旁系支脉，竟然端起了嫡系正统的架，还削姓氏！我呸！这嫡庶尊卑的礼制被你踩到泥里了。按照礼制，什么时候轮得到你说三道四？你族老们，你们说这种大放厥词、动摇石家根基的人，该不该逐出石府？二叔，您向来最是明理，您来说说看。京城内卫若是真有心，怎会连个7品石缺都不为堂兄争取？他年年挥霍10几万两银子，哪一文不是为他自家铺路？这些银子若用在族中，我这几位堂兄又怎会屈就于文书小吏？我虽是女子，可我却最盼我们家族兴旺。他日出嫁，我还指望着娘家兄弟为我撑腰呢。谁真心为石家，您心里最明白。这点事儿，何至于话说的这么重？我看你们都有脾气，不如回去静静心，改日再说。昨儿您可不是这么跟我说的。事情还没说清楚，三堂叔不能走。你又要说什么？现在我石家的规矩都已成如此了，一个个小辈都已经僭越到长辈头上了。若长辈行得正，小辈自然敬重。可若是有人谋财害命、吃里扒外、勾结外人谋害族长、贪墨族产，甚至妄图将嫡系基业据为己有，这等家贼也管不得吗？林城，你在胡说什么？住口！无凭无据，岂能血口喷人？这白纸黑字，皆是人证供词。诸位，何不亲眼看看？不信朝廷命官，你有几个脑袋？是想害了石家不成？明成，事关全族，不可任性了。好个冠冕堂皇的石家，我爹娘死的不明不白，无人追问。诸位叔公只在乎自己的脸面，囊中的银两。这百年望族的牌匾底下，早就爬满了世系的蛀虫。劝住了君堂，没看出他呀。正经，我乃朝廷命官，刑部大理寺，遍布我的门生故旧。你当真以为凭这企业职就能把我害了吗？诸位叔伯，今日这场闹剧若传出去，外人不会笑我石有谦如何，只会笑我们整个石家内为不修，子孙狂悖。届时我们的子弟将如何入仕，女眷如何议亲？这纵容子弟诬告朝廷命官的罪名，你们担当得起吗？年轻人，有血性是好事儿，我也很欣赏你，但别忘了，你们也姓石，毁了石家，你们又算个什么东西？
只需照着三堂书方才所言，将你的名字从族谱上一笔勾销，即刻逐出石家。如此，你造的孽与石家何干？诛我出族，我乃石家官位最高之人。你且问问诸位族老，他们可否舍得自断臂膀啊？若族老执意护你，那我们嫡系一脉便与你们分宗断义，另立门户。明成，不可冲动啊！他竟愿为我破釜沉舟，就凭你？哼！你何不先问问你爹娘，可敢应你半句呀？好，张巡兄，你们家的人可真有意思，错把榆木当珍珠，这真正的珍珠反而要丢到外面去，真是可笑。明成，这是家务事，你怎的还带外人来？微臣拜见青燕王。青燕王，青燕王，拜见青燕王。他怎么叫我儿张巡兄？王爷跟我儿称兄道弟。都起来吧。谢青燕王。听闻朝廷命官谋财害命，毒杀嫡系堂兄夫妇，如今又想将嫡系堂兄夫妇的女儿逐出石家，石家长老不辨是非，为虎作伥。我承蒙父皇的宠爱，应当为父皇分忧，揪出朝廷的祸害，严惩不贷。王爷明鉴，我们也是刚知道此事，正要查明真相，将此等大逆不道的不孝子孙逐出石家，从族谱除名。不要！张巡兄，你说呢？有如此深明大义的长辈，实乃石家之幸。若是再拥有一位敢于破旧立新、锐意进取的族长，那更是石家百年福分。张巡兄所言极是，来人，把这石佑谦押送大理寺，严查不贷。是。等一下，张巡，你就是那个明德书院山长的关门弟子，被圣上钦点的后起之秀，怎么会这样？走。张巡兄，带你来京都，定要来王府一叙。告辞。恭送王爷。明成，你与秦燕王就有这般交情？书院同窗之谊，在父母面前就不要谦逊了。若只是寻常相识，王爷又怎会前来助你？又以兄相称。老夫以为明成才是族长不二人选。我也有此意呀。明成，他终究是要与我相扯。若我并非是石家血脉，诸位仍要推举我为族长。傅德儿，你胡说什么呀？是你在威胁明成。是明成，我不需要你相扰。石勇，带黄嬷嬷。是。奶娘，你带她来做甚？夫人，当年你在禹州南明县突然早产，挣扎了2日，可孩子落地也没了气息。夫人头胎未成，老奴怕您承受不住，恰逢客栈有个妇人抱着未足月的婴孩，老奴一时糊涂，就偷来充作嫡子。我不信，都是老奴的错，是老奴的罪过呀！谁才是我儿子呀？就算非我亲生，记住我石家，就说石家子嗣。明成，你待如何呀？请族老
除我族起，恩师赐名。张巡。为何呀？我们对你不好吗？养育之恩，张巡终生难忘，日后定会记下。之前不能参加科考，是因为我不能顶着石家的身份入仕。你早就知道了？6年前起义，今日方得实证。原来他6年前放弃科考，组建商队，皆为此事。好深的谋划。石家本可助你平步青云呐。唯有离开石家，我才得真正所求。我张巡愿以3媒6聘，娶堂堂为妻。你疯了！我是你堂姐。我们并无血缘关系。另外，我比你年长1个月。这是重点吗？那就不妨问问诸位长辈，可愿错过这位前途无量的家婿？族长，你当以全族利益为重啊！正是此理。为了拉拢他，你们连族长都叫上了。堂堂，为何生气？你还问？隐瞒身世确实我不对，我虽早有疑心，但确凿证据也是近日才得知。所以明辉堂兄遇到的谢大娘，便是你生母。是。那你打算？我不会认回谢家。6年前查明谢家近况后，便一直暗中接济。我那生父又娶了姨娘，生了孩子。生母这些年还在找我，我准备回去见她一面。在我心里，你始终是沈君堂，我心悦于你，求娶之意，天地可见。我掌握的商路，不止西域一条。让我参与，嫁我为妻，我所有的皆归你。休想！那至少答应我，10年之内不得另嫁，心中亦不可有他人。10年，太久，5年。成交。小厨房备了你最爱的菜式。怎么觉得中了圈套？原来他眼中的野心，并非图我家产，而是图我。史明朝，你